连黄复兴痛骂朱立伦是汉奸，那甚至今天也传出就是朱立伦要改革智库，那包含人事跟经费的删减，那你怎么看？主席，用心的希望国民党再往前走，他不是要消灭黄复兴，他是把黄复兴的相关的这个人事跟这个在地方啊，把相关的人事啊等等的跟地方党部合而为一，这样事权统一。那比如说在金门市上就也没有黄复兴党部，但有一个当然有一个联谊会，那党员之间如果有共同的理想跟想法，当然可以组一个联谊会。但是在党的组织方面，不管是智库也好，或是各个党部也好，事权统一。尤其主席现在要走的是内造化，让这个党部跟民意的基础充分的这个结合。那当然我们也非常的肯定，黄复兴党部真的一直以来都是国民党的中流砥柱。真的，我事实上跟黄复兴的各个党部、各个地方党部的人员也相当的友好啊，我跟他们很多理想理念也是一致的。那我觉得我们大家还是团结一致，因为国民党要往前走，就是需要各式各样的力量。我们现在朱主席这边就是要整并黄复兴党部嘛，那感觉是同仁都好，就黄复兴的同仁都蛮失望的，那会担心说未来影响到选票的部分。我们都可以理解，就是情感上面哦，那大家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改变，那心理上会觉得受到伤害，尤其是黄复兴他们在整个包含选举过程，然后党内或是我们的大选，都是国民党最大的助力，所以这些忠贞党员，当我们的党务在做一些调整跟改变的时候，希望一定要做最好的沟通。但同时呢，我也觉得就是说，现在国民党不是以前的国民党，我们所有的党员可能大家必须得一起认清这个我们都不想承认的现实。对于整个国民党来说，如果在整个组织不去做扁平化的话，那能够撑得了多久我们真的不知道哦。所以说为了要让这个政党能够延续下去，那可能大家都共同必须要做出一些牺牲跟改变。那但是在过程当中，当然也不宜粗暴，应该把我们现在遇到的状况好好的跟我们的忠贞党员做说明，我相信大家是能够共体时间互相的来理解。但如果没有做很清楚的说明，那就很粗暴的动作的话，那当然在情感上面大家是没有办法接受的。所以这部分呢，我们一则在理性上面我是支持国民党去做改革，但是在感性上面也希望说未来对黄复兴的党员还有包含他们所关心的议题的部分，我们都需要再更多的去做沟通。中央大学现在党内有一些人有一些反对的声浪，觉得朱主席是有点私心，那你认为说就是反对裁并降调降黄复兴的人是不是真的为国民党好？我想为国民党好可能有100种看法嘛，我们假定说都是为国民党好了，那是怎么样对国民党真好，或者实际上能够产生比较好的这个结果，我想可能要从这个角度去考虑的，基本上我就觉得说，黄复兴改革只是一小部分，但是你其他的怎么样能够号召年轻选民加入，所以我觉得定一个目标，就你现在30万党员，第一个目标就是50万，希望能够做到，那怎么样达到50万，你要去想办法了。然后第二个目标希望能够达到100万，我认为不是不可能的，你好好提出你的政纲政策，好好提出你的目标，你国民党要带领台湾往哪里走，然后呢你到底要带给大家什么，你对年轻人有什么号召，有什么理想，然后来吸引他们，这个都要提出来的，也不是说我只把黄复兴打破然后加到地方党部去，黄复兴主委变成我地方党部副主委就可以了，没有那么简单了。党务改革千头万绪，绝对不是只有黄复兴而已。那当然现在增加了数位青年部也很好，但数位青年部要怎么样真的吸引青年嘛，以前国民党也有青年中常委啊，也都有啊，但你弄了半天，你的青年要是真的青年，你不能是有老人心态的青年，知道这意思吗？有很多青年看他年纪很轻啊，他那个思想比一个老人还顽固啊，比老人还保守，我们看到很多这样的青年啊，那你怎么吸引青年人呢？所以你用的青年要真的符合现在青年人想法的青年，这个很重要，而不要说这些青年只是看看老的，这讨好老的，拍老的马屁，然后呢，老的走什么路线，我比他更保守，那你这个青年人有什么用？副院长，怎么看党中央裁撤黄复兴党部？谢谢大家，大家辛苦了哈。好，谢谢大家。党务的各项规划，我想党部都会有一个整体的考量。那我相信
党中央会做好各项的这个沟通跟对话，也一定要倾听基层党员的声音。那您认为该废吗？会不会觉得真的太花钱了？我想党部他们会有一个通盘整体的考量。那我想比如说能够让年轻朋友有更多发挥的空间，能够透过年轻人他们的创意活力，能够直接回应年轻朋友的需求，我想我们都正面看待。我想这个主席他可能有自己的一个改革的想法了哈。那当然相关的一些单位，那会有一些不同的意见。我想这个朱立伦主席应该也要也必须哈把它思考进去。到目前倒没有因为我想从昨天晚上这个消息传出来之后，一直到今天，我的办公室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我们相关黄复兴的我们的同志来做反应。但是我想如果这中间大家有觉得沟通不是那么顺畅，那么或者是对这个政策有些质疑的话，我想我们身为党籍民代，我们都会去尽量沟通。过去大家都会认为，因为黄复兴党部掌握比较多的党员人数所以呢，过去确实如果党主席选举的时候，那么谁能够掌握到黄复兴的党员的票，那当然就是有一定的票源。那不过我想这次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改变，当然是除了我觉得对我们来讲，国民党的改革并不是只是去拼一个党主席的选举，而是一个整个能不能与时俱进，然后整个在大环境里面，那么党的组织要做什么样的改革，可以因应未来的变化，这才是比较重要的。就是传说朱主席他想要改革，然后要裁掉黄复兴党员，那不知道委员我想呢，这个其实不是裁撤哪一个党部，而是呢把所有的党部大家尽可能的去融合在一起，那希望让组织更加的扁平化。因为这几年来国民党所遇到的这个财务状况、财务危机大家都非常的清楚，尽管今年的这四年来的补助款会比较多一些，可是呢还是会入不敷出。所以如果我们能够把整个党的组织改得更加扁平化的话，对党部的负担就会比较小所以我认为朱主席他这样子一个做法，倒不是说哪一个党部重要不重要，要裁撤不裁撤，而是尽可能的让整个国民党的组织能够扁平化，去减低相关的开销。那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我相信国民党的大家都是很能够支持的。那未来在所谓的军系也就是说这个包含军人权益等等的部分，并不会因为党部组织的改组那我们就不重视了，就不在乎了。针对军人权益的部分、军公教权益的部分，我们在国会里面我们还是会尽量扮演好我们的角色，替大家去争取，也好好的来监督政府。这一点所有的军人朋友都不需要太过于担心。